另外，2023闪耀台中跨年晚会也有超强卡司接连开唱，毫不冷场。今年台中烟火有长达250公尺的展演面宽、188秒的烟火秀，搭配中高低烟火在夜空中缤纷绽放。最后还有情歌王子林宥嘉用温暖嗓音带大家迎接2023新的一年。烟火百花齐放，长达188秒烟火秀在空中高高低低璀璨绽放。今年台中市长卢秀燕跟大玩谐音梗，以十个字祝福大家 ：Hello， 2023 ，One Two Three。跨年晚会最高潮，请来情歌王子林宥嘉压轴登场，用温暖嗓音陪大家迎接2023。台中跨年晚会超强卡司阵容，831魅力开场嗨翻全场。看到超人气团体午间起到场，怎么能没有这一首？跨年晚会长达六个小时接连表演，陪大家迎接新的一年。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